咱媒体这朋友啊，咱这社团代表啊，大家较早哈，多谢大家今天起来参加台湾国民会议啊，召开的这个记者会啦哈。我呢召集人今天因为有代志，所以叫我代表主持这个记者会哈。咱今天去召开这个记者会，主要是要甲咱社会各界报告一个说明会上上新的进度啦哈。欢迎咱的民众哈，伫明仔伊坐飞按日本坐飞机等个台湾的时，会当来这个机场来接机哈。欢迎哈，多谢大家透早来参加这个记者会。我想伫这个行程其实讲起是真简单啦，就是明仔波吼，咱说明会上，伫这个要坐差不多来坐班机，等下到桃园是差不多四点左右哈。咱会希望咱的民众对说明会上长期坚持台湾独立建国这个意志哈，佮坚持，咱会当来机场。表示对最近哈、身体欠安恢复健康这个热烈的迎接啦哈了，伊阮会用救护车来送去病院啦哈了，阮伫另外一头前会办一个烛光祈福晚会哈继续呼吁咱的民众会当做伙来替咱村民以上的健康恢复。做一个机会啊！代表先进哈，各位记者、律师先生这个苏明老先生，咱拢真熟悉哈但是对伊的一生真丰富可能不一定讲咱台湾社会也拢真了解我想咱台湾人真需要一挂典范哈，有一些典型的典范的人物呢。苏明当然是其中一个哈教协会伫最近咧，这个募款参会晚会啊，有希望讲一旦给伊一个尊敬的艺术哈，有一个台湾共和国的勋章啊，所以伫这个极光电子报资料来对哈，有资料一旦看哈，就是阮这个副会长廖宜恩啊，有特别设计哈，那廖教授呢也跟他通过电话，同时。希望讲伊呐身体康健哈，19号晚上快当出席啵。当然如果他不能出席啊，会有代表。这是讲公民党颁什么章啊，这个较颇大了哈。啊不过吼，总是爱利用咱真有限的资源要伫这个有意义的所在给伊用出来安尼吼，让大家当注意啊，注意。为虾米讲需要安尼做吼？因为咱知影讲苏炳的这个上大的贡献啊，我个人认为讲一本书啦吼，台湾人400年史是一个里程碑吼。你看1960年代吼开始啊，日本的有法度写遐尼啊完毕的一个论述，了后才变中文吼，中文的世界伫海外出版嘞。遐物件吼，咱个来看讲台湾民族主义吼，伊个这个时阵始终如一。迄个宣传车挂迄个旗啊，吼，迄个口号。啊，不过即个理解上吼，我若爱有一寡学习啊，因为讲台湾民族主义并不是讲好多人主义，吼，并不是讲一个族群主义啊。事实上，伊个民族主义呢，是在就是要建立一个国家啊，伊个内涵。当然是民主公平吼，甚至伊嘛个对马克思主义吼，对左派即个理论有深入的研究，对这个民族的意涵吼，伊其实就是历史论啦吼，伊并不是讲做血统论，所以讲伫这个日本时代来进行吼，伊认为讲这個、台湾人吼，台湾民族迄个就已经形成啦，啊，即点个其他的。独派理论甲有较无共吼，我看后来即个黄兆东、柯世凯，因大家拢认为甲即个日本统治了后，即个台湾人的命运共同体吼，对台湾民族才有较成型。但是苏明伊的史观伊是往前推吼，伊感觉
清国的统治就已经有形成台湾民族安尼，但安尼迄毋是一个静态，迄是动态吼，就是讲，若共同伫这个土地上，融入与共休戚相关、共同生活的时阵，安尼就会形成迄个民族的条件。那照你理论看，到这个时阵来，二十一世纪初，当然嘛是不分族群啊吼，这个不正自明嘛吼，就是甚至包括这个。地主族群嘛，也在算是台湾民族的迄个一份子安尼啦吼。我想伊这是真动态的一个历史观，所以伊是理论的创发者，而且呢力行实践。当然是台地人，譬如讲戴高伟啦吼，作为本土小团第一个勋章啊，台湾共和国的这个目标的追求的勋章。就是颁给我们史明老先生，所以咱希望讲啊，史明老先生啊顺利回国，啊，咱这本土社团呢，基本上嘛有一点啊分工啦吼，用各种方式来给伊欢迎，来给伊祝福，哦，啊，真感谢。谢，诶，社长，刘社长。多谢诶，皮总。各位台湾国的朋友，大家好，大家好。咱知影，史明先生吼，伊。本名叫做徐朝晖，吼，伊是1918年10月19日，伫吼坐出出生吼。因老爸姓林，伫住伫台中潭子陶家厝呀吼。啊，即、這个老母是咱树林的迄、那个徐氏望族吼。啊，伊是咱台独的迄个教父吼，啊，伊做一本迄、那个。台湾人四百年史吼，这是咱台湾史上盖完全的迄落。哦，伊伫咧早年伫咧迄个台北一中，就是咱即摆建国中学毕业了后，伊去日本早稻田吼读迄个政治经济。吼，啊，即个伊充满了吼民主革命的迄个思想吼。伊早年咧研究即个社会主义甲马克思主义吼，啊，但是伊讲即个基本就是爱民主，吼，爱对台湾的吼，就是讲台湾吼。哦，外来政权统治安尼吼，所以咧，台湾足需要大翻修，爱一个革命吼，爱一个来迄个吼，哦，爱有民主安尼，哦，爱在迄个伊个时阵，第一本毕业了后吼，除了对台湾史的咧研究咧迄个拍名了后，哦，伊伫个迄个1942年吼，伊嘛在中国帮忙即个共产党。哦，啊，抵抗日本安尼，但是伫这个过程当中，伊对中国人、对汉人、对这个哦共产党特别的了解，讲说，因伫个文化哦，这个哦台湾的客家甲这个哦河洛人哦，啊因常常咧西藏因咧踮遐咧冤家哦，啊但啊，佮伊讲看到这个共产党伊迄个哦清算迄、那个哦斗争哦，所以呢。哦，伊就伫个1949年，吼、哦，迄、那个离开中国，吼、哦，啊，伊转来，吼、哦，台湾，吼、哦，伊伫台北个教外成立一个，吼、哦，台独个革命武装部队，吼、哦，啊，伊即个要，吼、哦，要暗杀即、這个，吼、哦，蒋介石，但是因为无成功，所以伊走去日本，啊，伫个日本个迄、那个，西时代，吼、哦，西时代遐伫开一个新米店，吼、哦，踮遐咧。做一个生意吼，卖水饺、烧麦加这个卤仔面吼，啊，用天来联络咱这个所有台湾去吼，迄个有台独意识的人的人吼，吼，啊，伫1967年吼，夏天吼，迄个成立这个台湾独立台湾会吼，哦，啊，这个，啊，咱看来讲，咱所有台湾运动吼，咱拢有看到这个吼。独立台湾会的迄个宣传车，踮遐咧迄路吼，迄个啊，咱上记上深的，就是讲，市民会上伊嘛，甲台大学生伫个吼，台大门口吼，为着台湾民主吼静坐吼两礼拜吼，啊，尤其连前甲蒋明君伊要去中国要美国的时阵，伊吼来带咱遮去吼，都因去中央踮遐迄路，啊，由于着这吼，伊嘛有一个关系吼，啊，市民会上对台湾迄个中华民国的政策。唯一的迄个承认，就是讲啊，2000年阿扁啊选举的时候，伊投阿扁啊出来投阿扁啊一票安尼，吼、哦。啊，咱印象最近最深的，就是讲咱蔡大修伫个迄个不爽啊，袂爽出来行者吼，啊，属于伊上对头到尾啊，拢有人来参与吼，吼、哦，啊，伊对台湾主张讲，咱爱公投，吼、哦，咱的公投是为
民意为下骹来啊啊往上安尼哦。啊，当然咱即个咱台湾的迄个建国还未成功吼、哦，所以黄明哲即个歌手伊特有做一场吼哦，伫即个四年会上做一场吼、哦，一场梦五十档吼，即、哦、吼、這個哦、啊。虽然咱这台湾建国也未落，但咱今仔日吼，咱遮哦，咱应该搁较拍拼，搁较努力吼，咱吼，虽然以上的独立诶，即个诶希望会当实现，所以咱咧吼，今仔日吼来遮吼，甲全台湾的人讲吼，咱除了明仔载要甲接以外吼，咱来继续拍拼，多谢。